顾客买了1盒 Pro E Pro Meal， 要给3个瘦肉的孩子，改善鼻塞还有鼻子息肉的问题。然后他有咳嗽，有痰，然后还有很喘。最近又天气冷，他们已经不咳嗽了，连他自己喉咙也没有声音，也吃了感觉到酵素的这个神奇，所以回头拿多了6盒 Pro E 先。看看这个，谢谢你分享这么多。我儿子开学第2天就生病了，流鼻涕是青色的，这几个月放学回家都流鼻涕。同学呢，这样就发烧了。昨天我给他分开吃各1包，今早也吃了1包。你儿子这样会怕冷吗？我会给他里面穿1件内衣。我们睡冷气房的，他这2年都是体质虚弱，怕冷。他就说，OK， 我儿子没有流鼻涕了，再观察看如何 ，OK。然后对这种改善那些什么孩子方面的注意力有加强咯 ，OK。然后他就说拜四下午给他吃1包，然后晚饭在前吃1包。第2天早上感冒好了，我有再给他吃多2包，早上和晚上。半夜他发烧也没有了，真是太好了，所以会继续再给他吃 ，OK。然后这顾客呢，前天早上拿到2盒 Pro E， 晚上吃1包，早上吃1包。下午3点呢，听说就没有再流鼻涕了。也要分享给另外一个妈咪，因为她星期一新加坡面交1盒 Pro E 哦，说这个 Pro E 非常的棒。